以河南的跳蚤市场在看这个古董的跳蚤市场，啊，一位妈妈带着两位女儿出来，找古董，在找古董的时候，我认为人的脸部的表情是最有感情的。那当然，这位是母亲，她母亲看起来就好像比较社会比较有经验呐，然后比较严肃的感觉。那女孩子就是比较亮丽一点，漂亮，就像我女儿都喜欢打扮漂漂亮亮的。那这个是可能是最小的妹妹，就是说很单纯，看到东西就想去摸一下，看看这是什么东西。那所以整个结构，其实我要表达就是人脸部的表情，这句话我里面要表示的古董的它一种神秘感，所以我用了紫色。我是用切割的理念去创作它，所以我就把它切割了。切割了之后呢，变成就是说我的水杯远远看去还是一个杯子的样子，但是实质上它是有一点的立体的创作。这个切割下去的时候，它就有一种立体的凸出来，这就是我要的东西。那这样的全部的结构的时候，我认为这个好像一个小酒杯，虽然好像比例不太对，但是这个对我来讲一点关系都没有关系。但是有这一条线，它又呈现了一种立体的感觉。其实这一幅画就是说我心中的台湾的滨海公路。那创作这一幅的时候，就是说我就是要公路的这一条线而已，其他通通是边画边想边创造出来的。那这一幅画原则上就是说，我想表达的就是说一种很轻松，好像在度假的感觉。那在欧洲，他们有很多这种白色、红色的屋顶，一种度假小屋。那其实这一幅画里面，这个东西对我来讲就很重要。没有这种东西，这一幅画会变得比较淡一点。